宝宝老是咳嗽，会是肺炎吗？怎么去预防才能更有效呢？我们所说的肺炎是呼吸道感染最严重的一种，宝宝小时候特别容易发生呼吸道的感染。预防发生肺炎主要分为4个方面，最重要的方面就是避免宝宝接触冷空气，因为冷空气会削弱鼻腔黏膜的屏障功能。鼻腔黏膜有个保湿保温的这样一个功能，如果冷空气过度的刺激的话，有可能会引起宝宝鼻腔的保温保湿功能下降，这样病原菌就更容易感染宝宝的肺部，引起呼吸道的感染。第二个的话是给宝宝及时增减衣物。宝宝小时候由于生长发育过快，新陈代谢比较旺盛，所以特别容易出汗，没有及时的增减衣物，有可能会引起宝宝着凉，引起免疫力下降，进而发生呼吸道的感染。第3个方面，我觉得需要给宝宝增强营养。增强营养最重要的是给宝宝进行正确的喂养，第一个就是正确的奶量，还有正确的辅食添加。第4个方面，预防呼吸道感染，可以给宝宝用一些果汁水。1岁以上的宝宝如果发生咳嗽，可以喝点蜂蜜水。蜂蜜水对于治疗呼吸道感染引起的咳嗽效果非常好，但是需要注意的是，1岁以下的宝宝喝蜂蜜水有可能会引起肉毒碱中毒。加油宝宝，让中国宝宝健康成长。